他那个手掌越来越近，然后现在是我的酒。他那个手掌越来越近，越来越近。他碰到你的脸后就完完全全回到刚刚的状态。然后碰到你的脸后就完了。对，我也给他，我也两个都给他。好，就让你的手紧紧地摸在你的脸上，你会发现你的手越来越紧，刚眼皮吸在一起的感觉跑到你的手跟脸上，你的手完完全全被小手粘住了。你会发现你的手越想拔起来就越拔不起来，可以越用力看看，让你的肌肉完全的连在一起，是不是完全拔不开？可以点头摇头，是不是完全连住了？但你现在我拍手的话，你会发现你的手可以打开了。好，再帮我拍一下。好，可以点。